用发芽的麦子打窝是什么效果呢？7:01开始打窝，发芽的麦子掺了1.9米一起打。7:13已看到有鲫鱼在窝子周边。发芽的麦子制作非常简单，视频后方有制作方法。也看到了鲤鱼的身影。鲫鱼开始吃窝料，吃吃吐吐。鲤鱼也在窝子前面捡拾散落的窝料。鲤鱼喜欢在窝子外围。白条也来了。7:18挂发芽的麦子下钩，看会不会有口。这个时间发芽的麦子已经看不到了，估计吃光了。看着这么多鱼，想着下钩很快就有口了。鱼游来游去，好像没看见一样。只吃不带钩的，带钩的吃钩率很低。发芽的麦子打窝效果还是不错的，不知你用过了吗？有用过的收获如何？白条的眼神真好，鲤鱼都是装瞎的。这次主要是测试发芽的麦子的效果，不以钓鱼为主。白条又来了。发芽的麦子好像白条吃不进去，把它移动了。大部分饵料都是以小麦、玉米等粮食为基础饵的，想钓大鱼还是以颗粒为主最好。麦子在钓鱼中起到很重要的作用。有钓友直接用干麦子钓鱼，还有水泡过的、发酵过的麦子、臭麦子，效果都非常不错。麦子在古麦钓法中也是重要的角色之一。鲤鱼接触到了麦子，说明你对麦子没有警惕性了。吃钩只是早晚的事，钓鲤鱼一定要有耐心。因临时有事，只测试了半个小时。纯天然的发芽麦子，用鱼效果还是不错的。下面把制作方法说一下。先用水把干麦子泡2个小时左右，然后用把麦子放到纸片上，放到竹筐或竹篮里最好，然后用湿布盖上，间隔一段时间撒点水，一直让不处于饱食状态。这是中午做的，第2天早上就出小芽了。晚上再看，出芽已经很长了，可以打窝钓鱼了。有条件的可以试试。